陈公公，你来了。周侍卫，你受苦了。皇上说，你立了大功，要重赏你。燕儿，燕儿。 爹，这位是陈公公，他来接您回家了。小主子，您受苦了，奴才来接您回家。爹，小主子。 我是您的奴才，小主子，我们都是您的奴才。您的家在京城，您的爹娘在皇宫里。爹。 皇上，龙子到了。皇上，奴才把小主子带回来了。 父皇，义儿，来，到父皇身边来。小主子，义儿。 父皇，好好看看你。周怀仁，朕要赏你，重重的赏。谢皇上。义儿，委屈你了，父皇再也不会让你离开了。义儿，爹。哎，义儿，回来了。 就该叫父皇了啊！爹，皇上，爹，奴才该死。皇上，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。皇上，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。皇上，奴才该死。 Thank you.
先生，嫂子，出什么事了？包拯，老夫辛辛苦苦教了你十年，你该报答老夫了。收拾东西，明天一早就走。明天一早？去哪里？去京城考功名。烙了这么多饼啊，给你带在路上吃。哪里用得了？路途遥远，多带些踏实。端午，哎，家里以后要辛苦你了。三黑哥，家里的事儿你放心，倒是你一个人第一次出远门，让人放心不下。堂堂七尺男人，有啥不放心的？三叔，开封城远吗？远。有多远啊？不知道。那要吃几张饼才能走到？嗯，不行，还得再多烙几张。不用做那么多，包袱装不下。一共也没几张，少装几本书就是了。不顶吃不顶喝的，反正书里写的都装在你肚子里。三黑哥，你为啥非要考功名？留在家里不好吗？因为这个天下不公平。咋不公平？你刚来我家那年，泸州粮库亏空，知府滥用职权，生生骗走了哥哥和嫂嫂店里的粮，你说这公平吗？不公平。骗完粮不但不还，还颠倒黑白，害死了我哥，这公平吗？不公平。那你考上功名，就能让天下公平了？我能。天有天道，王有王法，只有考上功名，做个好官，才能为这天下主持公道。三黑哥，我相信你能考上。那你考上功名啥时候才能回来啊？少则个把月，多则半年。我听说附身们都在榜下捉女婿，你不会被捉了去吧？不会。那你会不会带个开封城的媳妇回来？不会。三黑哥，嫂嫂让我嫁人，你说我是嫁还是不嫁？嫁，一定要嫁个好人家。不行，不能嫁。等我回来再嫁。你拜堂那天，哥也要在场。三黑哥，我一定等你。嗯。三黑，你记得你哥是怎么死的吗？记得。记得你为什么要考功名吗？记得。给你哥磕头，他会保佑你。老夫遇人办事，从小你就与人不同。老夫教了一辈子学了，也没出个秀才，这次啊，可就全靠你了，啊，请受老夫一拜。学生定不辜负先生心血，将来一定报答先生的培育之恩。哎，考中了功名，那就是报答。路上小心啊，三黑哥，天黑了早点找地方歇歇，千万别赶夜路。天黑我也不怕，我是怕你吓着别人。好了好了，时间不早了，赶紧上路吧。啊，看上去更美丽灿烂，人生本就是梦幻。说江湖爱恨两岸，那不要说世道善恶难断，大江东去，只留下了风流人物，千古流传。多有得罪，多有得罪，多有得罪，多有。
王府的。谁拿了我的包袱？衣服。我是人，我不信。你是谁？偷了我的衣服。你胡说，这衣服明明是我在河边捡的。我在河里洗澡，把衣服放在河边，被你给偷了。你胡说，河里根本就没有人。胡搅蛮缠，把衣服还给我。还给我。我杀了你。你是女人。我的包袱在哪里？河边只有衣服，没有包袱。难道我的包袱长了脚，自己跑了？你想讹诈我？包袱里有官府给我的考试名帖，要是丢了，我怎么去京城会考？河边只有衣服，没有包袱。那你把衣服还给我，我去找包袱。要么这样，前面呢有个镇子，等天黑了我们就过去。等我买到了衣服，你的衣服自然就还你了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在女人面前赤身裸体，成何体统？我不怕呀。我怕，不但怕，还好冷。那，啊，还一件。你开什么玩笑？你去给我买衣服，这衣服自然还给你喽。你干嘛非要穿男人的衣服啊？问那么多干嘛？知道的越多，死得越早。